这只鸟刚刚想要抓捕猎物，然而等待它的却是一条毒蛇的突然袭击，这让它显得猝不及防。而就在刚刚，一只看似昆虫的物体正在快速的蠕动，但它却是一条毒蛇的尾巴。同时，它这样做的目的并不是为了吸引异性的关注，而是迷惑猎物向它发起攻击，这样它就可以来个守株待兔。加上身体的颜色和附近的环境几乎可以融为一体，所以远远看上去似乎并没有任何的破绽。随着时间的过去，附近的一些鸟类似乎被深深的吸引，不过出于对环境的考量，它们都表现得十分谨慎，并没有一只鸟愿意争当第一个吃螃蟹的鸟。而在这样的僵持下，毒蛇似乎也意识到了这一点，于是它不觉得又加快了尾巴的摆动频率。摄影师想租房子，推荐能和房东直接租的58同城，没有中介费。要知道，在野外可以吃上如此新鲜的食物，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所以可想而知，鸟们这时也是跃跃欲试。直到随着时间的过去，其中一只鸟终于朝着毒蛇尾巴发起突袭。然而让它万万没有意料到的是，这时的毒蛇早已迫不及待，只是短短的几秒钟，毒蛇就发起攻击，快速咬住鸟的身体。